那么现在呢，成吉思汗啊，我们讲，他追寻成吉思汗的足迹呢，我们就讲最后一个话题，就是，成吉思汗和蒙古帝国的这个世界地位。那么前面我们已经讲到了统一草原，啊，这个统一中国，啊，这个建立了这个地跨欧亚的大帝国，打开东西交通。那么所以我们最后一个话题呢，我们就叫。这个开启了全球化这个的新时代，改变了世界历史发展的方向。我们集中讲这个话题。第一，就是如果我们把这个元朝的历史和中国其他断代的历史，汉、唐、宋、元、明、清等等进行比较，我们会发现呢。这个元朝的历史和其他的几个朝代呢，有很大的共同性，就是它是中国历朝历代中间的一个。我们所以元朝呢，既是中国的一个断代，也它不同的地方呢，它也超越中国国境的所以元朝是和历朝历代的断代不一样呢，不一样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呢？不一样，它既是中国的一个断代史，它也是13、14世纪的亚洲史。如果写印度的历史，避开蒙古人，避开元朝，他怎么写呢？他札烂帝国王就跳到印度河里去了，那么东南亚也是这样，爪哇的历史缅甸的历史都不能避开元朝，日本的历史也是这样，西亚的元朝在伊朗都还有个王朝了。阿富汗元朝也有个王朝，所以元朝的历史同时是13、14世纪的亚洲史，最后元朝是13和14世纪已知世界的世界史，13世纪、14世纪人类所知道的世界，并不像今天，今天我们这是五大洲。或者是七大洲，那么在当时那个时代，人类知道的只有亚洲、欧洲和非洲。元朝因为对埃及的和马穆鲁克王朝的战争，元朝的海外的航行，所以元朝的历史也是13和14世纪的世界史。那么这一点呢？是其他的中国任何一个朝代的历史所没有的特色。那么具体呢，我们就要讲为什么会有这样的，除了蒙古人的征服，除了这个战争以外，经济上、文化上怎么样体现，既是中国史，又是世界史，又是亚洲史呢？火炮传到中国以西的地方，就是元朝传过去的。蒙古人对金征服占领了华北以后，原来金控制下的这个土地很大的一部分被蒙古人控制了。成吉思汗西征的时候就带有这个金朝的军队，在蒙哥元宪宗蒙哥继位以后，命令他的弟弟序烈乌西征的时候，军队中间。就有好几千人使用火炮的军队，就有，那么这样呢，火炮的技术就传到了西亚，用硝石、木炭等等这个堆成这火药武器。那么在元朝对日本的征服，这个两次征服呢，日本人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不但有文字的资料，日本人还画了画。画了画图，这个画图中间就可以看到元朝的这个水师向日本的战船发射了爆炸性的火器，发来一个炮弹或者什么，这个东西会爆炸的，一个火花四溅的这么一个爆炸的东西，发现这样的东西，这是火药武器的西传，它的重要性我后面再讲。
那么，西方的各种各样的科学知识也传到中国，中国的历史文化的知识、科学知识也传到西方。我们一个个讲，第一个。这个在伊朗的蒙古人啊，我们讲到前面有一个伊朗的有名的历史学家，名字叫拉什图丁，他编的书记到成吉思汗，讲到这件事情，他所依据的历史资料就是《金册》啊，《阿尔顿特别尔》这本书是从元朝送过去的，这是我们前面提到的。那么协助他编这个史籍的人中间有一个元朝的高官。叫伯罗丞相，伯纳的丞相。那么这个人呢，是成吉思汗的近亲，多尔边部的蒙古人。他在忽必烈朝的时候呢，他做到枢密副使。枢密使相当于今天的国防部长，枢密副使，很高的高官了。后来呢，忽必烈派他到伊犁汗国出使，他因为很有才能，啊。伊犁汗国的蒙古人，就你留下来吧，我们这边很需要你这样的人才啊！他就留在伊朗没有回来，因为他对元朝、对成吉思汗的家族有很深的了解，所以在编史籍的时候，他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这个伯罗丞相对中国的知识啊，丰富到什么程度？他在北京的时候，南宋的文天祥被押送到北京，他还亲自。和文天祥接触过，所以他的后来这个阿合马被杀在大都，元朝一个著名的回鹘人，他也是接触过这件事情的这是第一个。另外呢，这个元朝带过去的这个从汉地到伊朗的蒙古人还带了汉人过去，那么协助编这个史籍有两个汉人。我记得其中有一个人的名字，当然他是用波斯文记下来的，这个名字好像翻成叫尼大驰，我们今天也不知道这几个汉字，但是他也参加了这个史籍的编纂。那么史籍的这本书，除了我们刚才讲到的这个前面讲到的，他在记载成吉思汗的先祖故事的时候，能够和《圣武清征录》，能够和《元始太祖本纪》。能够对应以外，这本书有个很重要的特点，就是第一，它包括了从成吉思汗一直到忽必烈的孙子元成宗六代蒙古皇帝的本纪，就像我们中国的历代史书《本纪列传》是吧？纪传体它都带有本纪，这是第一，就是按事情的先后来发展，来安排这个文字的叙述，这叫本纪。这是第一，第二就是这个，《史籍》这本书它包括了波斯的历史史书、伊斯兰历史史书中间从来没有的特点，什么呢？它包括了伊朗周边民族的记载。我们中国的历代的史书，从司马迁编《史记》开始，我们就有四夷传和外国传，《史记》中间也有，它包括哪个呢？第一，它包括了一个中国史。中国史从记载中国的三皇五帝、伏羲、神农，到秦始皇，一直到辽和金，包括了一个中国的简史，用波斯文写成的，还画了好多画在上面。这个画画的，从三皇五帝开始，那些帝王，要不就是带着帝王的那个冕带着一个冠。前后有流苏的，那么要不呢？画的人都像那个宋朝的皇帝那个高太尉因为画画的人是宋朝的中国人过去的，画的皇帝尧舜禹画的也是带着这样的宋朝人的形象，这是我们讲拉什图丁中国史，它包括了一个突厥民族的历史，我们叫做乌普斯可汗史。包括了一个印度史，包括了一个以色列和他的子孙们的
历史，实际上就是中近东地区的历史，还包括了一个弗朗史弗朗纳。什么叫弗朗？弗朗就是伊斯兰世界对欧洲人的对十字军的称呼。因为在蒙古西征的时候，在蒙古西征以前，欧洲的各个国家的十字军正在和占领了基督教的圣地，今天的耶路撒冷，伊斯兰教徒正在进行那个战争，所以这个伊斯兰教徒把所有的欧洲人都叫法兰克人，法兰克是罗马帝国灭亡以后的一个王朝，这就是弗朗这个字的来历，所以它等于包括了一个法兰克人的历史，包括了伊朗周边的历史。那么所以呢，史籍这本书不但是在伊朗本土所写成的一个蒙古王朝的历史，同时也是伊朗人所知道的世界的历史。那么这个特点在过去的历史书，伊斯兰世界的历史从来没有这样的特点，这个毫无疑问是受中国史书的影响。那么这讲我们的这个成吉思汗的时代的为打下的时代烙印，从这点上可以看出来。那么另外呢，审美观啊，审美观绘画的图案，龙和凤，过去我们讲是中国特有的图案，龙代表了帝王，凤代表了帝王的配偶，那么这样的图案也传到了西亚。现在你去看是伊斯兰世界的绘画史，很多的国家，印度的莫卧儿王朝，伊朗啊，土耳其的奥斯曼帝国，埃及，他们的绘画中间都有龙和凤的图像啊，这个有的是单独画的龙，有的是单独画的凤啊。那么当然他们并不一定理解这个凤代表的女性的形象。那么另外还有中国的工笔画啊，画花鸟的工笔画，这图案也接受过去了啊。中国的线描图，中国的国画啊，不像油画，油画画的人这个脸的边缘是没有线的，是通过颜色的深啊过渡来区别这个人物或者这个树叶和外面的。但中国画油画边上都用墨笔勾一个线，然后中间涂上这个颜色。那么这种绘画的技巧也在这个时代传到了西方，这是我们讲这个对审美观的一种看法。还有就是大家都知道的青花瓷，青花大家都知道，都以为是永乐年中间，青花在唐代就出现了，元朝就有了，元青花出现了。那么青花为什么能够大行其道呢？第一，蓝白二色是伊斯兰世界最喜欢的颜色，那么在元朝就开始用这个颜色，所以画蓝颜色的那个釉，这蓝颜色哪来的呢？是一种含金属钴放射性的，叫 cobalt， 这种原料在矿石中间涂在这个瓷的表面，外面再上一层油，烧出来颜色发蓝，底子白色的，是伊斯兰世界最喜欢的图案。所以呢，青花的图案受到了海外非常大的欢迎，开始大行其道。中国人，这是中国生产的一种独特的瓷器，但这种瓷器呢，西亚没办法生产，生产瓷器要用高岭土，一种专门的瓷土，这种土原来外国人不知道原料，这是一种技术秘密。第二呢，青花瓷的工艺我们叫做油下彩，就青花瓷永远洗不掉的，是吧？这个颜色是先画上了骨料，这个颜色画了上来，然后再上油，然后再烧，那么烧过以后，油料就是一层玻璃质，它就把颜色盖在上面了，所以叫做油下彩，油下面的图案永远洗不掉的，又轻又薄，颜色又漂亮，亚洲西部世界各国的贵族都非常非常的喜欢。由于这样一个辽阔的国家，全球化时代，全球化时代包括人员的往来啊，人员的往来在元代一个非常，成吉思汗一个非
时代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结果，就是在中国境内产生了一个过去没有的民族回族。这个回族和中国其他境内其他的汉族、藏族、苗族、瑶族不一样，这都是在中国这个土地上土生土长的民族。回族不是，回族是成吉思汗西征到达了中亚，到达了西亚，建立了一个世界蒙古帝国。那么在蒙古帝国有西域的人来到了中原，元朝呢实行我们叫做民族等级制度，蒙古人自己叫国人，蒙古族是最高的。那么另外呢，蒙古族以外来自中原以西的吐蕃人、维吾尔人、西夏人啊、伊斯兰世界的人、俄罗斯人等等，都叫色目人，颜色的色，目是眼睛，各色名目的人，各种各样的人，这是第二等。第三等，汉人，原来金统治下的各个民族，包括高丽人、渤海人啊，北方的汉人，这个都叫汉人。另外，南人，南宋统治下的，包括大理、包括越南，这些人都叫南人。那么色目人中间最主要的成分，就是信仰伊斯兰教，来自于西亚的，中亚的信仰伊斯兰教的居民。这些人到了中国内地以后，大部分没有再回去，他们和原来在唐宋时代，来到中国沿海地区经商的这些外藩人融合在一起，形成了一个新的民族。这个民族在元代叫回回，那么明朝继续沿用这个称呼。现代20世纪以后，从中华民族民国时代开始，我们把它叫做回族，所以今天一直我们到今天，到中国西部，如果到甘肃、到宁夏，有相当一部分回族人，他的体型胡子比较多，鼻梁比较高，仍然保留了元朝时候回族人的体型的特征。还有中国大规模的实行纸币 paper currency， 这个纸币是从元朝开始的元朝发行的纸币名字叫钞，金字旁钞票的钞中统宝钞、支援宝钞。那么这个制度呢，由于蒙古人扩展到了西方，伊朗的蒙古人这个方法很好可以向老百姓聚敛财富所以在伊利汗国、在波斯也发行了宝钞，仿这个我们内地这个钞票的式样发行了宝钞，一直到今天，在伊朗、在波斯语中间，纸币名字还叫加欧，就是元朝过去的。那么最后我们讲到，就是这个全球化时代，包括这个对世界的这个认知明朝初年所画的一个地图叫做大明会议图，把非洲画出来了把欧洲阿维农、把这巴黎都画出来了。这个非洲是这个幅地图中间画的，非洲是人类所有的地图中间最早把非洲的形象准确的画出来的。在这个之前，伊斯兰世界画过非洲，欧洲人也画过非洲。他们画的非洲是怎么样的？画的非洲尖端向南，然后非洲之角那个向南的南非这个地方向东拐弯，这样呢造成印度洋是包括在亚洲大陆和非洲中间的这样一个地中海，这样，这是一个错误的观念。唯一正确的把非洲形象挂出来的最早的就是大明会议图。那么所以呢，当李鹏委员长访问南非的时候，那么中国政府把大明会议图这个地图
做了一个复制本，作为一个礼品，叫李鹏委员长带着送给南非政府，让他们知道在600多年前，中国人就知道非洲是什么样，南非好望角就已经画出来了。所以一直上个月啊，南非的海军到中国来访问，还说我们是600年以后的回访，也就是我们中国人600年前就到了非洲，可是他们一直没有机会来回访，一直到600年以后他们才有一个机会来访问。所以我们最后概括，开启了全球化时代，成吉思汗啊，那么包括了很多活生生的这个有血有肉的这个内容。今天我们知道地球是圆的，各个民族之间往来地球村，如果要最早往上推，那就是成吉思汗和他的子孙建立的蒙古帝国。